来无影去无踪，具有全球到达和全球摧毁能力的美国幽灵轰炸机 B-2 去年底在例行飞行中几经迫降机身损坏之后，所有机队就被全面禁飞调查事实原因。现在美国空军终于宣布 B-2 可恢复正常出勤，但还没有公布今年的失事原因。美国目前只有20架 B-2， 因为它造价昂贵，一架要价24亿美元，换算每公斤比相同重量的黄金还贵。另外，美国驻美大使空缺超过4个月，是1979年中美关系正常化以来最久的一次。而新大使确定是中国外交部副部长谢峰，他已经从上海搭机，在美东时间23号抵达美国纽约，也接受当地媒体采访。At present, Sino-US relations is facing serious difficulties and challenges. We hope that the United States will work together with China.美国国务院已经在简报会回应，很期待与谢峰合作。另外，很多媒体形容他是隐晦的战狼，不过他其实也相当强硬，还是超级美国通。他曾经在和美国副国务卿雪曼的会谈上当面批评美国政府，美中关系到底能不能解冻还是未知数。东森国东青综合报道。